2025慢岛 TT 正赛正式激情上演。常言道，人在前面飞，魂在后面追。这句话说的一点也没有错。只要敢参与比赛，即便没有夺冠，也是勇士。在这里，平均时速高达200马加，最高时速可达330码。在那么快的速度飞驰中不慎失误的话，后果将不堪设想。自1907年至今，也有100多年的比赛历史，已接近300名的选手再次陨落。尽管如此，每年的6月份会有很多民间各地大神聚集于曼岛 TT 参赛，不为任何奖金，只追求风和自由，只为信仰和荣誉而战。话不多说，下面我们一起来欣赏2025曼岛 TT 勇士撕裂般的咆哮与速度。观看不练假把式，懂车帝二手车先淘一辆。